部换电功能，驾驶员操作失误上花机，右前一侧外观损毁，车内气球全弹。不在服务中心维修可以换电，这期给大家分享。不管在哪修复都要遵循维修标准。修复完联系当地服务中心进行车辆检测，流程咨询当地，检测没问题后可恢复换电功能。检测时间每个地区不一致，一般1个星期左右。当然没修好又是另外的说法。别走开，正片开始。